好，小朋友早安。今天高兴可以看到大家，而且今天也很高兴知道被两个出生了，我们大家都很感谢神。虽然你们有一个小小的小弟弟，因为你们有一点来不及知道了，但是我们还是心里非常的欢喜，因为赞美神，他垂听我们的祷告。所以我们心里真的很欢喜，有小 baby 来临，有妈妈平安，有你们大家都一起来，而且今天蛮高兴的，就看到顺祥来了。我们好像有几个礼拜没有看到顺祥，顺祥他说他有一点头晕晕的，希望我们现在都能够有一个很好的状况，可以来敬拜神。今天我很高兴要跟大家。从小小的小朋友撒母耳，也看到好像你们也像撒母耳一样，他其实也经历过小朋友，而且今天我们要听的也是他小孩子的时候发生的事情。其实撒母耳也给平安妈妈学习的功课，因为我看到撒母耳的时候，我想要学习他。如果小小撒母耳他是你们的时候，打开门，他进来这里，他可能会坐在第一排的地方，然后，因为他很爱神。等一下你们背的经文哦，会发现平安妈妈说的，我念给你们听哦。今天要背的经文是说，撒母耳长大了，然后耶和华与他同在，使他所说的话一句都不落空。撒母耳他。在该吃饭的时候他就吃饭，该敬拜神的时候他敬拜神，他有一个最忠心的还有最火热的心，对着神的相信。那今天我想要在讲故事以前说问你们一件事情，因为你们觉得世界上最好的事情是什么事？然后你们知道你们觉得世界上最悲惨的事情是什么事？就是跟我们今天听的故事有关系的哦。但是你们可能可以有答案在心里，或许你不用说出来，但是你想到了世界上最悲惨的事情，还有世界上最快乐的事情。其实今天的故事哦，我们会发现到最快乐的事情就是可以亲近神，所以我们现在应该是世界上最快乐的人了。可是最悲惨的人就是他不想要听上帝的话，然后他犯罪，然后他看到别人犯罪，甚至是自己的小孩犯罪，他也觉得没关系，然后不想要跟他说，你犯罪了，你应该改过来哦，你犯罪了，你应该要改过来。所以那些人他的结局很不好。今天我们要来听的是有关于犯罪的人，他很不好，很不好，因为耶和华就看到他一直犯罪，没有再继续跟他说话了。所以最悲惨的事情就是没有神，没有指望。不是因为神不爱他，而是因为他不想要看见神，不想要看见神，好可怜哦。今天我们要听听看到底是谁这么可怜呢？好，今天我们要听的是第57课哦，主呼召撒母耳，是记在撒母耳记的上第三章。好，这时候我们看到小孩子撒母耳，这个他在以利，这是以利的面前，然后他被送到圣殿，因为妈妈已经有跟耶和华做好约定，要把撒母耳献给神。如果耶和华给妈妈一个小孩子，妈妈一直祷告，
做衣服，然后他现在慢慢的长大咯。那他就在以利的面前每天的侍奉耶和华，该睡觉的时候睡觉，该起床的时候起床，然后该敬拜神的时候敬拜神。有一天发生了一个事情，在这些日子里面哦，讲到说以利他不太听得到耶和华讲话，没有跟以利说。为什么会这样呢？为什么以利现在他好像耶和华没有什么话要跟他讲，而且哦，他现在眼睛哦，他眼睛有一点昏花，然后常常不太看得清楚，他的心里也喜欢黑暗罪恶的事情。等一下你会听到以利怎么了哦，现在耶和华很少跟以利说话了哦，他正在睡觉哦。那撒母耳他也在睡觉哦。有一天发生在睡觉的时候，哇，这时候呢，撒母耳已经睡了哦。那耶和华就在呼唤撒母耳，撒母耳，撒母耳，小朋友，这个撒母耳他会以为是谁在叫他？他以为是以利在叫他，哦，他就赶快爬起来，然后跑到以利的旁边，就说。你呼唤我，我在这里。以利就说：“哦，我没有呼唤你啊，哦，你赶快去睡吧。没有呼唤你，继续睡了。”哎，奇怪了，他就又跑去睡了。撒母耳再继续的跑去睡一下。哇，这是第一次哦。接下来再继续睡觉。朋友，叫错人了，对不起。撒母耳，哎，奇怪了，哎，这个撒母耳他已经又去躺去睡觉了，哎，第二次，哎，奇怪，他还是一样哦，他就起来，哎，跑到以利旁边说，哦，你呼唤我。在这里，这时候，以利就说：“温柔，对不起，我叫错人了。撒母耳，我没有叫你，你赶快去睡吧。”这是第几次啊？第二次。奇怪，怎么会这样呢？这时候，这个撒母耳又跑去睡了。撒母耳，这时候，这个撒母耳又跑起来了，撒母耳又来了，以利他开始觉得有一点想到了，以利就对撒母耳说，撒母耳，有可能是耶和华在叫你，一定是耶和华在叫你。等一下哦，撒母耳，如果你去睡觉的时候哦，你如果再听到，如果你再听到，你就要说，耶和华，请说，仆人静听。小朋友，你们会不会讲，请说，仆人静听啊？你们来说一次看看，来，请说，仆人静听，仆人静听，对。你们真是放的像是小撒母耳一样，哇！那所以撒母耳又跑回去，再继续睡觉了。哇！这时候他去睡觉的时候，三次他在睡觉的时候都爬起来，然后都以利都说不是我叫你，已经有三次了哦。这三次呢，撒母耳就去睡了。哦，哇，
像前面三次一样。第四次的时候哦，永远不好。
讲，又隐瞒的话，大大的处罚你。所以撒母就把一切的事情都告诉以利了，没有隐瞒哦。小朋友，以利听到了吗？其实以利早就知道了这件事情，耶和华早就已经在别的地方跟以利有讲过了，所以以利知道哦。可是他知道的时候，他没有悔改，他没有改过来，他还是继续的不禁止他儿子的罪，所以他儿子的罪也是他自己的罪。所以以利就说：“好，这事是出于耶和华，愿耶和华照他的旨意来行。”哇！这时候撒母耳慢慢慢慢的长大哦，耶和华与他同在哦，是。耶和华所说的话哦，都照就给撒母耳说出来，跟那时候的人说，他那时候的人听见了，哇，他们心里都非常的感谢神，说哦，感谢神借着撒母耳所说的话，都一句话都不落空哎。耶和华与撒母耳同在，真好，我好希望我可以跟撒母耳一样。好，我们故事听到这边哦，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是圣洁的神。人类每一个人都犯罪了，亏缺了你的荣耀。我们每一个人类的结局，因为我们的罪恶，我们心里有自私的说谎话的，不爱顺从你的话，不想要听你的话的这些罪恶的罪行，所以我们的结局是在地狱里面。今天，因着耶稣基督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流的宝血，凡信靠耶稣基督的血，可以将我们的罪洗干净的，就可以得到天堂，因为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没有犯罪。而且他第三天为我们的罪死埋葬复活了，主我们非常的感谢耶稣基督的拯救。我也为每一个还没有认罪悔改信靠耶稣基督成为他得到永生天堂的小朋友祷告。现在有没有小朋友还没有相信接受耶稣基督把我们的罪洗干净的，你可以举手，我们可以为你祷告，有吗？神，我们很感谢你，因为今天信靠耶稣基督将我们的罪洗干净，使我们能够跑得跑死得到永生。求你也赐福给我们每一个小朋友，在今天听故事，我们知道以利的罪，所以我们不要犯罪，因为我们已经信耶稣得着一个永生干干净净的耶稣，我们也要干干净净的，所以我们也要跟我们家人介绍耶稣，要悔改信靠耶稣得到永生，然后之后也不要再犯罪了。主，我们很爱你，谢谢你宝贵的宝血，奉耶稣基督的圣名。今天的金句主任，谢谢今天跟我们念一次，它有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说撒母耳长大了，对不对？耶和华与他同在，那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说，是他所说。